秀林乡公所从即日起到10月17号，是在秀林乡同门部落木谷木鱼旅游咨询中心举办了木谷木鱼部落创新工艺展，特别邀请了包括哈纳族逆工作坊以及原木一生乳道原创工作坊，办理了联合策展的活动，同时也会办理工艺培训课程，并且拓展工艺的展售平台。秀林乡公所从109年7月17号到10月17号，在秀林乡同门村木谷木鱼游客咨询中心办理木谷木鱼创新工艺展，特别邀请汉来编织工作坊、竹泥编织工作坊以及原木一生乳道原创工坊办理联合策展。秀林乡长王玫瑰表示，在担任文化科长以来，就非常重视扶植部落工艺产业的发展，每年都会利用秀林乡各项室内展览空间办理各项工艺展览活动，同时也办理工艺培训课程，并且拓展工艺展售平台，兼具活络工艺产业发展的效能以及能见度。同时也相当感谢两个部落工艺师的协助，借由他们的工艺品的展示，能够彰显秀林乡工艺产业的内涵。而游客中心驻馆人员徐世辉也热情地来欢迎这次工艺展的内涵。我们从7月17号开始在这里展示我们秀林乡德鲁古部落他们所展现的现代的创意，由我们这个创意登台，就唯有我们南区才有这样的创作。那么还有我们这一次特别邀请是驻泥工坊，因为有这样的技艺，他们的家庭才能稳定，同时从传播我们泰鲁格族人的文化的过程之中，去表达他们的创新，表达他们的思维，表达我们德鲁古的文化。我认为这一次他们所展现的这些工艺品可以说是最新一代的他们所创作出来的东西。我相信我们在这个创意的过程之中能够展现我们德鲁古永远不输人，我们会继续努力，但愿我们这一次的工艺展能够让大家喜欢，也能够让大家把我们的文化告诉大家。秀林乡公所希望借由三位不同风格的部落工艺师的作品，连续3个月在木谷木鱼旅游咨询中心展出，期盼能够在鼓励部落族人们发展文化创意产业的同时，让泰鲁格族先祖的山林智慧结晶展现在主流社会大众面前，进而达到文化产业推广到行销的多重效果。记者中央休闲报道。